嗨，欢迎收看《旅语加油中》，我叫马宏志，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今天我们学习一下关于是日本语的 N 三语法，什么什么うちは，什么什么うちは是其实搭配的很多，比如说动词加上うちは，然后动词的耐心加上うちは，然后动词的什么什么ている的形式来加一个うちは，形容词加うちは，名词加のうちわ，所以一般名词之外，它一般是直接加うちわ就可以。然后意思是这个前边的情况的状态，以及一直这样的期间，我做什么，或者干什么，是这个意思了。这个是可以给你们有一些例子，我可以给你说一下。首先是名词的例子，因为就是疫情嘛，疫情期间可能是就可能好好休息那样的感觉是コロナのうちは、コロナのうちはゆっくりするつもりだ。コロナのうちはゆっくりするつもりだ。コロナのうちはゆっくりするつもりだ。嗯，这是因为疫情期间，所以就是好好休息就好了。嗯，或者我就打算好好休息的，对，不要太认真或者太频繁出去工作那样的感觉，对。然后当然是休みの日，休みの日。休息的日、休みの日のうちはたくさん寝る予定だ。休みの日のうちはたくさん寝る予定だ。休みの日のうちはたくさん寝る予定だ。我打算或者我预定就是休息的日子的时候，我就真的好好就是很多睡觉一下。这样的也是什么什么うちは就可以了。对，所以这是一般是名词的搭配，比较多一点。休みの日のうちは，休みの日のうちは。对，还有，当然就是大家也是，如果有生孩子呀什么的话，子供が小さいうちは，子供が小さいうちは，仕事をあまりしないようにする。子供が小さいうちは仕事をあまりしないようにする。这个意思是孩子小时候小的时候，我是尽量不要做很多工作，这样的意思了。就可能为了孩子，所以不要那么多很多就是跟平时一样工作那样的时候，你可以用子供が小さいうちは。这是形容词加上うちは就可以了，对，所以这个是うちは，是这个期间我是一直做这样，坚持这样做，这样的时候你可以用うちは就可以了。还有其他的搭配也可以，如果你想用其他的搭配，想试试的话，你可以在留言上试试，我可以就是检查一下。好，那么今天差不多就到这了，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した。